来是新北市沙尘堡大仁街一栋建筑，透早5点39分火烧厝，消防队出动着112个人员、37台车到现场抢救，但是1楼、2楼已经烧了了，总共救出着7个人，其中1个自号昏迷，另外还有1个60多岁男子当场就无气了。 火有够严，过日趁乌烟透早大火，好出面隔壁拢惊甲精神，赶紧爬起来看。消防队员赶到现场，赶紧拍火，现场这个1、2楼拢已经烧了去啊。这件火警发生在新北市沙尘堡的大仁街，透早5点外，一栋公寓住户听到爆炸声，就赶紧走出来看。 听到“砰”一声就烧起来，整个烧起来了啦！哪一起就都会啊，1楼就都会啊。想到还佫会惊，虽然有一寡住户顺利走出来，因有一个50多岁查甫人昏迷不醒，另外一个60多岁查甫人当场就无气，送去病院急救嘛是无效。好像听说都行动有点不方便的人，就是说好像都住一些年纪比较大的。大火面积差不多有30平，灭少住户讲，火烧厝的时有听到瓦斯桶的爆炸声。 有关详细导火原因，还佫等火调科的人员进一步调查。